说起主持人李斌，很多观众可能已经淡忘了，但是最近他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了自己的近况。没想到他眼睛浮肿，略有病容。据他自己介绍，这些年他的身体出现了状况。这两年什么都没干，哎，什么原因呢？得了场大病。超级大赢家 ，winner！ 和当年喊着超级大赢家 winner 的李斌比起来，现在的李斌判若两人。李斌曾是收视王牌节目《超级大赢家》的主持一哥，他在主持界风生水起的时候，何炅、汪涵都还没有崭露头角。吴宗宪来大陆做节目，李斌和他平起平坐，就连郭德纲、柳岩也都只是他的跟班和副主持。然而，李斌却在2010年左右突然销声匿迹。如果不是前不久，他在某短视频平台自己发布了生病的近况，恐怕已经没有人记得他。这些年来，李斌到底经历了什么？本期星光复读机就为你揭开答案。李斌1965年出生在河北衡水的一个部队大院，父亲是一名军人。早期有宣传材料说李斌的成名经历是从包工头到主持一哥，说包工头未免有点夸张。实际情况是，李斌中学毕业之后，在父亲朋友的工地工作过一段时间，后来就在父亲的安排下进入部队，当上了通讯兵，一干就是15年。在部队时，李斌展现出文艺才能，有什么文娱活动都是李斌负责出节目，而且每次都能获得好评。有次连队让他来负责文娱节目，李斌挑了一个有唐山口音的新兵和自己组成搭档表演相声，这个人就是后来每年都会登上春晚的小品演员孙涛。一时间他们俩成了部队里的红人，被调入总参谋部的宣传队。1991年解放军艺术学院招考，部队给了李斌一个名额，李斌顺利地考进了解放军艺术学院戏剧系，与高亚麟、洪建涛、牛莉成了同班同学。1993年李斌从军艺毕业后，他主演过一部叫《欢乐家庭》的电视剧，还客串了洪建涛主演的讲述空军故事的情景喜剧《炊事班的故事》，在里面饰演大周表弟。除此之外，就是在各大电视台的晚会上表演小品。李斌赶上了当时中国综艺节目发展的风口。1998年开始，全国各大电视台都开始制作综艺节目，综艺主持人成为紧缺资源。说过相声、锻炼过口才、演过电视剧和小品的李斌转行做起了主持人。没想到一转行，他迎来了事业的高峰期。1999年李斌受聘于安徽卫视，搭档台里的主持人周群，主持了安徽卫视的综艺节目《超级大赢家》。这个节目在当时成为和《快乐大本营》等知名综艺齐名的节目，作为节目主持人的李斌也因此被观众熟知。当年这档节目的主持风格很新颖，除了两位主持人以外，还有主持助理负责烘托气氛，郭德纲就是当年助理主持之一。那时的郭德纲还籍籍无名，德云社也处在缺钱的时候，为了维持生计发展事业，郭德纲不得不在节目中扮演插科打诨的角色，有时候节目画面都带不到他，偶尔接句话还成了话外音。而李斌为了节目效果，也经常拿郭德纲开玩笑。郭德纲还曾在这个节目里作为嘉宾参与过著名的48小时橱窗挑战，就是要求郭德纲在人来人往的大街上，在透明橱窗里生活了48小时。而这个过程就呈现在李斌所主持的《超级大赢家》节目里。当时我们做一节目，把郭德纲啊关在玻璃窗户里边48小时。哎呦，大夏天呢？大夏天啊，7、8月48小时，而且是一分也不少。一个人在里面说相声，一分钟也不少，不无聊啊？只有一个人陪着他，就是那模特木头的。对，但是那个时候我们就体会到，当我们看这个片子的时候，当我们很多人都落泪，就是说一个艺人为了完成自己的这种事业上的成功，他所吃的那些苦他都吃过，就他可以忍耐所有的痛苦。没错，应该是6年前的事吧。六年前的事。嗯，所以说那一刻的时候我们就说，他要不成功，当有一天看报纸郭德纲很火很干嘛，后来我们就说郭德纲不成功，因为经常有很多朋友说刘刚你曾经跟郭老师合作过，说他怎么就一下就红成这个样子。我说他前面拼搏11年你没看到。没错，李斌不是安徽台的员工，但是跟安徽台建立了长期稳定的合作关系。2007年，超级大赢家收视下滑，安徽卫视为李斌推出一个新节目，他搭档当时的新人柳岩主持周日我最大。可以说当时这个节目几乎请遍了国内最红的明星，不管有新剧播出还是发专辑，都会上他的节目宣传。欢迎收看周日我最大，有请主持人李斌。欢迎收看周
森林的。森林的。哎呀，漂亮！皮皮啊，漂亮！过来，兵哥，这是兵哥，你好，你好。哎呦喂，帅气当中又透着亲切。亲切。明道，我真的好佩服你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更说的贴心一点，或者说直白一点，是其实挺嫉妒的。兵哥你好，兵哥你好，林你好，金哥你好，哎，你帮我一下，你好，你好，真的是啊，尤其像这种帅气的男生啊，嗯，又这么有名，然后再唱情歌，你说这些女孩子，幸亏今天都坐着，如果要不坐，估计都得晕倒几个。李斌反应快，会接梗，采访主持都游刃有余，曾一度被冠以综艺一哥的称号。此时风头无两的李斌开始涉足影视剧的拍摄，甚至还跨界参加舞蹈比赛。但是在2010年，李斌突然在社交平台发布了一条动态，表示遵从内心的感受，决心离开合作了3年的周日我最大。至于离开的原因，李斌没有明说，但是他在这则告别声明里表示，做节目有一个前提，就是要先学会做人。显然李斌是和安徽卫视或是周日我最大节目组发生了矛盾，不欢而散。至于具体发生了怎么样的纠纷与矛盾，外界不得而知。此后李斌离开安徽卫视，在其他电视台做过一些主持工作，也在一些影视剧中出演过角色，还曾推出一档网络节目李斌说事。2015年，李斌重回安徽卫视主持过我是大赢家节目，但是此时湖南卫视、浙江卫视等异军突起，李斌已经没有了自己的市场。就在今年的3月，李斌在某短视频平台注册了账号，开始发布自己的生活近况。令人吃惊的是，他穿着病号服躺在病床上，视频中的李斌也面容浮肿，眼睛更是肿成了一条线。李斌自己说，这几年啥也没干，原因是生了场大病，浮肿的眼睛也是因为吃药的副作用。不过李斌并没说明具体的病因。大家看我现在这眼睛啊，都肿成这样了，这就是吃药的副作用，可是还得接着吃，估计这眼睛还得接着肿。可是想一想，生活咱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我也把我的生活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展示我们的坚强，展示我的乐观。跟我有同样命运的，我会告诉你怎么样走过这个坎，我们共勉。生活状态、身体状态比我好的，我会告诉你珍惜健康。这半年的时间里，李斌经常分享一些生活中的视频，有时候也会发一些人生感悟。2021年中秋节当天，李斌穿着手术服被医生和护士推进了手术室。他说这一次在医院一共待了10多天。李斌发过一条还记得我吗这样的视频，他艾特了当年自己主持节目时的搭档周群和助理主持郭德纲。但周群和郭德纲没有回应这位当年的搭档，倒是有一些其他的艺人，像是演员戴娇倩、洪建涛，在评论区给他留了言，时过境迁，物是人非。时隔几年，电视圈、娱乐圈早已经改天换地，综艺节目更是更迭了 N 个代际。在这个快速发展的时代里，不仅跟潮流步伐，都难免被淘汰、被遗忘，更何况彻底消失了几年。不过对李斌来说，昔日事业成就还能有多少，应该已经不重要了。能够早日康复，有一个健康的身体，才是最重要的。